今天再来接着维修这台工饭，它主要的故障就是把右边的声道烧坏了。我把烧坏的大功率管、小三极管、电阻这些东西换掉以后，通电就不再炸保险，就是发现它这个故障灯还一直常亮，提示后级工饭上面还有故障隐患，也就等于还没修好。对于我这个维修工饭不太专业的人，也没有专业的检查设备，只能用一块万用表，采用最笨的方法维修。我现在把另一边没有被烧坏的工饭板也拆出来了，这一块是被烧坏的，这一块是完好的，准备采用对比法进行维修。要想把一台工饭修好是比较麻烦的，特别是检查的时候比较耽误时间，等于是在考验一个师傅的耐力。我们现在就准备一个一个的检查，把烧坏的东西找出来。先对比一下功率管在电路板上面的阻值，接近52千欧姆，也就相当于52K。我现在测量的是功率管的1C级。第5值也是52K， 第6值也是52K， 6支功率管的载入阻值都是一样的。我们现在再把好的这块工饭，把功率管1C级的载入阻值测量出来，对比一下坏的这边，看看两块工饭板上面的功率管载入阻值有没有什么区别。好板上面功率管的阻值是200多 K， 这个差距也太大了，相差一半的一半。为了把这个坏的东西找出来，一块工饭板我都差不多搞分尸了，大到功率管，小到分压三极管、电阻这些东西一样都不放过，一会还要把这些东西全部重新组装回去。然后我费了半天的劲，发现这只三极管软击穿，我把它测量给大家看一下，指定是万用表，精确率比较高，把万用表电阻档调整到最高量层，1C级、B1级、BC 级已经分不清楚了。整块工饭板最终检查下来的结果，就是这一只C5171害的是，感觉太冤枉了。现在还得把这些东西全部安装回去。上面剩下的三极管、电阻这些东西全部检查过，没什么问题。现在已经很晚了，工饭板我也基本恢复完整了。明天我们就去把这只三极管买回来，装上去看一看是什么结果。这里就